千金，真诚的谢谢你接受我的全部，接受我现在家人小孩，还有接受我的过去，这一切真的不简单。一个为我付出，为我不计较别人的眼光的你，所以我向你承诺，我会好好疼你，好好照顾你，好好爱你。我会答应你，让你以后不会后悔今天的决定。我爱你。从小就把我当千金小姐一样在疼，因为她让我觉得回家就是最好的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只要回家就会没有事了。她不是一个完美的人，但是我觉得她的不完美才造就了现在的她。不管过了多少日子，发生了什么事，一定要记得我们现在彼此认定彼此的这个感觉，这个心情，这个眼神，还有这个决心。很多人都会跟我讲，哦，你的心很大耶，可以接受完他以前的所有一切。可是我在这边，我想跟大家讲，勇敢的人是他。谢谢你愿意再一次相信婚姻，愿意相信我。希望我们一起成为更好的人，成为我们孩子最好的榜样。你笑，我陪着你笑。谢坤佐，你愿意娶陈建金为你的合法妻子，并对她承诺，从今天开始，无论顺境或者是逆境，富有或者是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喜乐或忧伤，将永远爱他，珍惜他，与他在爱中共同成长，终身对他忠诚，直到永永远远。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陈倩金，你愿意嫁给谢坤佐为你的合法丈夫，并对他承诺，从今天开始，无论顺境或逆境，富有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喜乐或忧伤，将永远爱他，珍惜他，与他在爱中共同成长，终生对他忠诚，直到永永远远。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是上天给予，会让我们成为这个世界上相依，我会宠着你，我会纵容你，谁要欺负你，我就站出保护你。就在一起，拜拜，一生相守不弃，就在一起，谁都不许说分离。这段恋情是上天给予，会让我们成为这个世界上这个世界上最美的情侣。